我发现我会莫名其妙的喜欢上一些人，这些喜欢是说，比如说我看到某些人发了一些视频，或者听到了他讲的一些话，或者看到了他写的一些东西，我就会觉得哇，这个人好想去了解他。最近的一个例子就是前段时间，也蛮久之前了吧，就是我去看了小红书上面一个博主的访谈，这个博主呢叫毕英杰，他那一期访谈是跟 Alpha School 的创始人之一吧的对谈。Alpha School 呢，我在很久之前就了解到了，是在去年的时候吧，因为我之前做过教育相关的工作嘛，所以我对教育也是蛮关注的。甚至是 AI 起来了之后，我更加的关注 AI 如何赋能教育。所以呢，在 AI 和教育的交叉点这一块，我涉及的内容还算是蛮多的。那么那一期播客或者说那一期访谈，也恰巧是将我当初关注 Alpha School 的时候没有关注到的一些点给算是查漏补缺了。其实毕英杰这个博主我早就关注了，但是一直没有很认真的去听他的内容。就是我这个人很奇怪，当我看到某个人在做的某些事情的时候，我就会觉得这个人对我有吸引力，但是呢，我不会去把关于他的所有的内容都涉猎完全。就比如说，我在小红书上面关注了毕英杰这个博主之后，我不会把他的所有的内容都看完，我会在我的脑子里面存下一个印象，就是说，我知道这个人很吸引我，我可能也会持续关注他的内容，但是我不会想要在当下就把他的所有的内容都了解透，所以有点像是一个脉冲式的了解。然后呢，我就在想，为什么这样的一个模式在我的身上体现的这么的明显？就比如说，在前一段时间，我对另外一个人也很好奇。我对他的好奇是因为我也是在小红书上面看到了他的一个采访，那个采访时长并不是很长，好像就1-2分钟吧。但是我从那个采访当中感受到了他的表达，他的气质，他的声音对我来说具有非常强大的魅力。然后我就去关注了他的账号，他是一个 model，同时呢又在做一些设计杂志有关的东西。关于他，我确实了解的不够透彻，但是我知道他做的事情除了刚刚我在说的那些以外呢，还和他的朋友在小宇宙上面有一档播客。我了解他的内容大概就是这些，但就是这个人对于我来讲很有魅力，很有吸引力。所以在知道他的存在的那一天，我就在朋友圈发了一条纯文字的 post， 我说很希望哪一天有谁去采访这个博主。这个博主的名字叫做邱博翰。如果说真的有哪一天哪个人出了一期跟他的专访，我一定会去好好的认真的听完的。当然我也有想过，如果我自己去做这个采访者，去邀请他做嘉宾会怎么样。但是呢，我确实不是一个，就是我目前没有一个成型的播客载体，好像找不到什么正式的理由去给他发消息，所以呢，这个计划就先存在我这里，看看哪一天有机会再实现吧。说到毕英杰这个人，其实我发觉我的经历跟他的经历也有一点点的类似，就是他的
专业是人工智能跟人机交互嘛，后来又去修学了哲学。那我的大学专业呢，也是理工科，和计算机也有关系，但不是纯计算机学院的专业。但是呢，我一直在我这个理工科专业里面属于一个非常典型的理科生当中的文科生的这样的一个角色。就是我在大学期间虽然学习着这样的一个理工科专业，但我接触的东西基本上都跟人文有关系，或者说跟人文学科有关系。就比如说我会去了解书籍、电影，还有绘画等跟人文和艺术有关的内容。我想起很经典的一些例子是说，比如说我当时在读一本诗集，那本诗集里面呢穿插了很多很多的绘画，我当时就萌生了一种想法，我想要把这本书里面的所有的绘画内容都找出来，就是我想知道里面的插图到底涉及哪一些画家的哪一些作品。所以呢，我就花了我忘记多少天的时间了，我就跑去我们学校的那个图书馆的我没记错的话应该是13楼，就在那一整层楼里面的书籍里面浸润，我就去大量的翻那里的画册，看看我看过的画到底出现在哪一本画册里面。然后因为画册里面它会写这幅画到底是谁画的，然后出自于就是画于哪一年嘛，我就去翻这些信息。那有的时候有些画作没办法在我图书馆里面的那个画册上面找到，所以呢，我就用手机拍照，然后识图的方式去找出这个插画的出处。因为当时还没有 AI 的出现，所以没有办法通过 AI 直接识别的方式。但是我觉得这个经历对于我来讲还是很值得纪念的。我也忘记了那是我第几次因为临时的一个念头而去尝试做这样的事情。后来的结果就是我把整本书里面出现的100多幅画吧，基本上找出了100几张图的准确画家和出处，但剩下的一些图我还没有找到。反正当时的一个涉猎就是这么的一个概况。我觉得现在回忆起来还是蛮有意思的。这个是我在人文涉猎上面的一个让我印象很深的记忆吧。刚刚说到毕英杰，其实我也在想哈，就是我以后有没有机会跟他亲自聊天呢？我觉得我也不知道，可能会有机会，也可能没有机会，但谁知道呢？我有种直觉，我现在走的路也是站在人文和技术的交叉点去尝试识别一些东西。刚刚说到，我其实在人文领域涉猎了很多领域的东西。其实除了刚刚我说到的这个绘画以外，我还去看了大量的电影，就是现在基本上大家提到的电影导演，我都会有涉猎。可能有的电影导演我知道他的名字，也知道他的作品，但是没有看过。但我看过的印象比较深的，就最近加进我的待看列表里面有西班牙导演阿莫多瓦的
应该是今年3月20新上映的那部电影，我还没有看过。我对他的电影怎么说呢？就是他电影里面那些色调很吸引我，以及他的主题也很吸引我，再加上导演他本身这个人的一些特征，在我看来就是一个，咋说呢？我用另外一个例子来解释吧，就是我在大学期间有去接触和足球有关的东西。有一次我在某一场赛事上面当就是足球赛事的摄影志愿者嘛，那我在拍照的时候就会去观察球场上的这些球员们的形象，还有他们踢球的样子。但是当时出现了这样一个场景，就是球场上出现了一个中长发的球员。哇，这个人当时立马就吸引了我。后来也因为这样的一个机缘，我有了别的一些特殊的经历，也是跟足球有关系。这个经历可能以后会聊到吧，那就放在以后的音频节目当中再说。刚刚说到除了电影、绘画、书籍，讲到阅读相关的，我其实也涉猎了很多内容，比如说心理学相关、精神分析相关、哲学相关的，还有刚刚讲到教育相关的。教育相关的，我在大学期间的探索，主要是我个人的自我教育探索这一块，就是我当时对一些青年的组织，无论是游学的还是一些线下空间都非常的关注，也是因为这些探索让我的认知上升到了某个层级。包括我对电影的涉猎也是在大学期间开始的，还有当时就是走进音乐世界，比如说我会去了解后摇相关的东西，去了解器乐相关的东西，这也是在大学期间积累到现在的。包括我其实对，比如说技术到底是怎么去塑造我们的认知的这个方面，我也会有很多的好奇跟探索。我总觉得为什么我会对人文和技术这两个内容这么的感兴趣，可能就是因为我就是高中的时候不是分文理科嘛，我当时就在想，我到底选文科还是选理科呢？我其实一直都对文科感兴趣，但是最终我选择了理科。当时的很单纯的一个想法就是觉得我太感性了，然后需要一些理性去中和。在当时10几岁的年纪，我并不知道文科和理科到底意味着什么，我只是根据理性和感性这两个词汇去选择了我的方向，所以我就选择了理科，想去学习一些理性的思维，去中和一下我的感性这方面的东西。那后来选择和计算机有关的专业，但准确的说，那是一个和计算机有关的理工科专业，并不是纯计算机类的。那我选了这个专业，也是因为当时我觉得好像计算机方面的东西也有点意思，而且在当时看来，程序员这个工作也是很值钱的嘛，所以当时我就选了这个专业。而我当时跟计算机跟代码最先有接近的，并不是说我们接触到的手机或者是电脑，而是我在高中的时候上的计算机课。当时我们老师有给我们上一些非常非常简单的编程入门的基础课程，当时用的应该是 VS Code 这个软件吗？我忘记了，但是当时我们是有打开一些 IDE 工具去写一些代码。
那些代码是非常非常简单的，非常非常基础的，就是一个高中生能够了解到的东西。而且当时那一门计算机的课程，我忘记是不是从我高一开始就有的课程，我真的不太记得了。反正就是这么的一个机缘吧，让我走到了现在啊。刚刚我也不记得我讲了什么跟人文、跟技术有关的东西了。反正我就觉得这两个东西应该是我未来会持续探索的两个关键领域。那刚刚有讲到我关注的两个博主，一个是毕英杰，另外一个是邱博翰。那我还想提最后的一个博主是草酱酱酱酱。这个博主呢，一开始我是不知道他的，是我的一个小朋友跟我说的。因为我之前接触过教育相关的工作嘛，那我在课堂上安利了一些跟性教育有关的内容，然后呢，我课堂上的小朋友在课下就给我安利了草酱酱酱酱这个博主。当时是因为我在课堂上的内容让他在某一天就刷到了草酱酱酱酱这个博主在小红书上面发的一个视频，就是小红书置顶的那个视频。如果有关注这个博主的话，就知道置顶的那个是一个什么样的视频。所以当时这个小朋友他原本是在 B 站上面刷到的，然后就把这个链接分享给我了。后来呢，我开始用小红书账号之后，我就在小红书上面找了这位草酱酱酱酱的博主的账号关注了。而且我发现他的小红书上面置顶的视频一直都是当初小朋友给我转发的这个视频。反正刚刚说了这么多东西，就听起来蛮乱的，但是我唯一能够记住的两个点就是人文、技术。如果还需要再补充的话，就是我莫名其妙会喜欢上的一些人，而且都是很宝贵的人。我也希望在未来能够跟他们产生交集，虽然不知道会不会成为现实，但是我在努力，也很期待。